的那些可爱的糟老头哦，居然带着白游艇哦去夜店里面泡滴哦。今天来给你揭穿一下，怎么安排？是不是？对，338这个是外盘可以转的，可以，这鱼眼升跳吧？顺时针跳的，这有储存吗？动力72小时，夜光做了哦。那肯定了。这是什么材质啊？这个是天然橡胶来的，不会变形是吧？不会的，做的固定，行，我看到了。卡扣细节先看一下，都非常到位的。你看，有加了防水包， 100米嘛，上手试一下。带咯，带可以啊，有全套是吧？有。好。